他们机修工过来给我这个机油盖打开，打开嘛，来检查了，检查一滴油都没有。他也惊呆了。5月10号，我开老婆的车子嘛，去慈家汽修店嘛，去保养嘛，也是以前的同事，那么也是照顾他生意了。那么我到他那里去了，结果嘛，机修工忘了加机油了，而且他开出来的时候停在外面，他也没发现。去洗车也没发现。王先生当时付了1164元，包含2次保养。这家持家汽车服务中心在嘉兴南湖区花园路上。王先生说，保养时他去找其他朋友喝茶聊天了，拿到车之后开出去2-3公里，听到了异响。反正就是比较响的一种声音嘛，肯定不正常的。那么我看一下仪表盘嘛，这个等于说灯亮了，打他们店里电话，他们店长叫我开回来。那我开了一点点路，他们又电话打来了，叫我车子停掉，那我就停掉了。他们过来给我检查嘛，盖子一打开，好了呀。这个机油没加，今年新招的，新招的，对，但是也是他进来的时候有没有培训啊，或者什么？有的，我们店里都有，也有规章制度。那天他说啊，催得急，我可能就心里一忙就乱了。我说这不是理由，一直说是我们的问题，不管流程怎么样，你这没加机油就是我们的问题。蔡老板告诉记者，因为这事儿，那位员工最近心情很不好，他不忍心惩罚，所有的责任由门店来承担。肯定对发动机损伤很严重的呀。现在他们没回复我之前，我是不会动的，我就是停在这个 4S 店门口。到时候呢，如果要动，第三方人过来，同时在场再打开发动机。当然，这个打开发动机的话，对我们车主来说，这个车子实际上已经没有用了，就像人的心脏动过了之后呢，它肯定是受损了。王先生说，这辆东风本田英仕派是2021年5月20号买给妻子的礼物，平时都很爱护。这次没有加机油，还是跑出去几公里才叫停。他觉得发动机肯定受损了，更换发动机，并且赔偿我这个折损费收回去，你补偿我多少钱？这个也是一个方案，但是它回收的价格是很低的呀，因为我当时我这个车子买了将近20万，现在收他说只能7万，顶多补你1万，这个肯定是不行的。只要第三方鉴定出来这个需要换这个发动机的，我也能承受的。现在新车大概15万左右，那这个车开了4年，那么我说大家说了不算，那我们去找第三方鉴定平台或者怎么样，那他说还要赔偿4万块钱，那我这个承受不了。额外补贴我4万，我是说了，因为这个是根据我保单上的价格，因为我全程没有任何过错，是你们忘记加机油了。王先生后来反馈，店里同意回收车子，总价9万8千元，他接受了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